姥姥，隔壁给的酱都吃完了，晚上吃不了炸酱面了。想吃酱还不简单，姥姥给你做个比给你还好吃的。姥姥，别吹牛了，你做能好吃吗？臭小子，姥姥给你上一课，居然还不相信姥姥。姥姥，你这黄豆还能做出酱呀？姥姥没吃过猪肉，还没看过猪跑啊？我倒要看看你做的像什么样子。姥姥，这黄豆要煮到什么时候才能好啊？煮到嫩嫩碎就好了。姥姥，这好香啊！隔壁的给我都不吃了。臭小子，你就是个墙头草，待会上两给隔壁尝尝。姥姥，我以后天天都能吃炸酱面了。还是姥姥厉害吧。呀，快来吃炸酱面啊。哎，来了。哇，姥姥，这炸酱面香喷喷的嘞。哎，这姥姥天天给你做。嗯，姥姥都吃的太爽了。